我喜欢鱼龙帕热。昨天都已经不太想就是正常说话了，昨天就想这样子说话，就是然后我这样子说话，他又听不见我说话，我就只能说那我给你打字吧，我实在是不想说话。昨天是这样的。好啊，谢谢你。好像在吃，怎么这个菜是这样的？但是我的菜是分好的呀。我让那啥店家给你打包了。哦，店家弄的。我还有个白呢。要什么白啊？有个上来说我爱你。那干嘛上来说我不爱你？是不是？你好好吃饭，我就是要分心这些东西，让我多吃一点。好了，大佬。对，我是一名医生。我现在只对医学感兴趣，特别是人体几个宝贝儿呀。我没有那么油啊，我说的很清楚。就是我这两天就是我们好几次都想播，就是想抽空播一下。一是戏太满了，二是其实也不是完全没有空的，肯定是有那么一点点时间的。就比如我们现在吃饭，休息都不够。我们前几天都有这样子的时间，但是休息不够，就是因为这个戏我们两个人很满，就是都是我们俩一直在拍，然后再加上可能西安即降温吧，即降温我有点生病了。这部戏我一直在做研究。很累，沉迷于学生无啊。做啥研究？学术，人体结构研究，宝贝儿。呀。我休息一会儿，一会儿吃。好点啦，已经好很多啦。主要是我没有那个。我对自己太自信了。我当时看这个剧本的时候，在成都拍戏，然后当时我们俩不是很热嘛，然后我就看，有泳池的戏，我俩要下水，然后还是夜外，然后我就跟于荣怕热老师说，哎呀，凉快，我们到时候可以下水了，凉快。结果一来西安，第二天看到那个就是剧组群里面发了个通知说降温，我人都傻了。刚好是拍那个戏的时候降温，然后大家也知道我比较虚嘛，然后拍完本来是还好，因为他们也很贴心给我准备的就是温水嘛，就是虽然不是热的待了也待不住，就是很温刚刚好，在里面我也一点都不冷，但是我一出来，我一吹那个风，我当时就觉得完蛋。然后当下还好，但第二天早上醒来我就开始干呕啊、咳嗽啊、流鼻涕倒还好，就是干呕、咳嗽和头疼。然后这两天也吃药了，就已经好很多了。所以就是说，空的时间光想着休息了，真的不想播。我这个戏就属于，他们在加光啊，有1-2分钟，我眯一会儿，吃个饭。学一下那边休息的时候就一点点，他只要一休息这样。水，不对，水，就是我状态好的时候，我肯定是一直都在就是一直都在那个工作状态里的，我一直都很积极的那种。但这次真的是，你知道，就是我不舒服，我就想把那个积极留一点，就留在戏上，然后不在戏上的时候，我就在那我一在戏上我就打起精神，一不在戏上我就我不行，休息。但是你能不能重要的时候冷一点，晃一晃，让它融一融。这么远。然后放在这凉，你别倒一大杯。书上次教的你就是用纸杯，只要这么一点，纸杯的这么一点。但这个杯子太深了，所以你就可以稍微多一点，但也不要，就是这个杯子可以弄。因为我不喜欢吃豆制品。豆制品它都不的。
就是我从小吃豆浆就会吐。我不是四川的，我是江西的，我是一个会说四川话的江西人。一定要在直播里给我证明一下，因为我的江西老乡们说你咋个回事，天天说四川话，然后别人说你是四川的你也认。我不行，我是江西人啊，我是江西人，但是我很喜欢四川，我在四川一直待着。最近严谨一点，我严谨吧。你知道为什么让你烧泡脚吗？喝不完。我喝不完。你用这个保温杯给我泡那一大杯，就是正常你泡这么一点，我喝完我是不是就有用了？我一口就喝完了。但你用保温杯给我泡这一大堆，我现在喝了就3口，我就喝了3口，而且我都是小口多水。就相当于我在喝水，没有喝药。没有在喝药。这一杯如果泡在那，我能喝一整天，就没有接下来的2顿了。那这咋说呢？直播掐指后。直播没有直播，后我成了团宠，在Red 播热播中。这个广告打得好痛苦。我也不喜欢看你的长相，赶紧走吧你，拜拜。宋总，拉黑赠送给你。就一直刷，不是了还一直刷，那就送你一个拉黑好啦。话剧普通话，就是我说江西话，我太久不说了，因为江西话比较难，四川话很简单，江西方言本身就比较难，所以我长期不说，我就有点不知道怎么说了，因为离家太早了，你知道吗？之后你们问他，他让我说句江西话，我咋说的？你咋说的？没有啊，我说是不是有时候说不过来？哎，容我想想。对，人家说让我说句江西话，我说等等，我想一想。因为附近没有人说江西话，他没有那个语境。我没有那个语境，我得先想一下怎么说，然后我才能说。东北话和四川话都很容易感染人。我拍戏的时候特别怕身边有个东北人。是吗？然后你问知道我是哪儿的，然后就离得很近，冲着我眼睛一甩，我就直接就，哎呦我去哥，这盯着你呀！我这。哎呀妈呀，这东北味儿别给我带偏了啊！直接就把我整的差点破防，我就那个味道差点就跟人就走了。我是想要制止他，但是你听我制止他，我一张嘴，我别，你别跟我说话，你别跟我说话，你一下就给我带过去了。没事，我送你，我是杜绝一切事情。走了啊，回家发信息啊。东北话只会用在我是不想煽情的时候，就是当我拍完那一镜，一转头看见子泽在那，眼泪快聚满眼眶，慢慢上来的时候，我满脑子想的是我还要拍戏。我说好了，我说快去吧，别总那死出啊，去吧。哎，对，你这东北话这是。对啊，东北人贼好用，真的拒绝煽情，我就别整那死出，一点煽情不了，我在拍戏。东北话煽情，我跟你说，你看，就假如对方受不了了，你就问他，哎，干啥？你想聊啥呀？别整那死出啊！咋的呀？还给我整2个猫尿啊？妈呀，这味儿一下一点煽情不了。现在我要出来的时候跟我说这个话，大江。我已经开始有点那啥了。大江。今天你直播的时候，怎么着？刚呢？还没读呢。对啊。我那会儿很想说还没读呢。你咋这么会说东北话呢？因为他是东北人啊。他东北人啊，我天天跟他待在一起，我听东北话，我学习呀。我都不用刻意学。比划啥呀？我给你扒了一半饭出去，你以为是都你吃的呀？不都是我吃的。我给你扒了一半出去，就换句话说，你是从这儿开始吃的。我扒了出去一半。你扒拉去哪了？你自己不是有盒饭吗？我扒了这儿，我扒了出去一半，然后把这个剩下的一半就这样给你平摊开了。你没发现它高度都不够吗？没注意，我刚刚不是直播去了吗？是不是高度都不够？我是扒了开。看他那个表情就是。夸我，你吃了这么多，还得夸，好吧，最起码我加了菜去吃。小玲珑呢，就是因为我是很大一只的，
我就不是那种就是瘦瘦的那种男主。只要化妆老师在旁边，我就一定要念这种弹幕：咩咩妆造很好看哦。这个问题问的，不化妆有这么漂亮吗？肯定没有啊。这是个女生啊，她不化妆吗？不化妆也很好看，妹不化妆也很好看。但是我肯定是化妆的更好看啊！谁会？我不相信有人会不化妆比化妆好鼻子好看。看怎么化都好看，鼻子不好看你怎么化也就很美。啊。不是，我是纳闷儿，她是个女生问出来的，不化妆怎么样？我现在对啊，化妆不就是为了好看吗？不然我化妆干嘛？这女的从来不化妆，不应该啊。素颜也很好看，素颜是更清纯。你喜欢鱼龙霸总啊？我喜欢鱼龙怕热，不喜欢鱼龙霸总。啊，你也在，我觉得他的视力为什么能那么好，能看到这来？低头他也在直播间。我是管理员，我是管理员。他是管理员，我看到还有他一般是守护我的直播间。你知道有一次我自己拍的时候在播，然后那天就是中午不知道为啥人贼多，一般我一个人播的时候很少上4、5万人嘛，然后很多黑子，然后我刷屏刷的很快，我就看不到他的评论，然后我的管理员就疯狂帮他一起说，给娱乐管理员，给娱乐管理员，给娱乐管理员，对不过来。因为有的人你知道，他其实在网络上，直播间又几万人，就很无所谓的就扔一句话，你爱看着不看着，看着又能怎样的那种态度。和那个金色的那个口红。像那种人，有的时候就是有的时候怀揣恶意也好，还是恶作剧也好，就是说什么，然后你就帮他一把，就不要让他形成这种恶念，或者是有了这种恶念，你就不要让他实施，你就帮他禁个言。对，这个人那种制止别人行恶也是一种善举。哎呀，我这个帽子给我扣的，顿时觉得头重了一点。可要谨遵自己说的话啊！我这不尽量吗？你看我现在管。哎，轩轩来了 ，yes。哎，卡起了。哎，卡西了，你在咋子？我在改装。哦，我只能说人类的悲欢并不相同。我在这儿热得像狗一样，你看冷得像狗一样。我听猪猪说，他说他7、8月份要少接一点戏，我也准备7、8月份少接一点戏。我们可以成功玩的耶！哎，我们俩也是。我也是。受不了了，我真的到极限了。就是我们这个戏，让他们去挣吧，让他们去挣这个大热天40多度的钱吧，我真的挣不了了。对呀，我也挣不了。我去走戏啦，我们去吧，拜拜。拜，我刚好下车了。拜，到时候回成都见。好嘞，拜拜，宝宝。拜拜。我下来。